以后就是我们就先做了再说，对不对？哪怕就是做完之后，像歌词里写的，依然一无所有，一无所获，但是没关系，至少我们没有再退缩，至少我们往前走了那一步。10万次懦弱有1次不退缩，就足够完整。谢谢大家能听我们唱歌，希望我们的这10万次回响永不落幕。我们10年前的第一首歌，这首歌也让我们有了非凡的经历。10年后，在这个起点，我们重新出发，让我们重新再爱你们一次。春风十里，再唱给大家。